东阿宝的才女油腻。阿宝，你都洗了大半个小时了。阿公，我不就是多玩了一小会吗？上次让你运动，你嫌累不去；上次教你浇花，你也不去。还有上……阿公，我只是一个九岁的孩子。一家使然，几家难暖。意思是不怕事情难做不成，只怕人懒惰不去做。生活中不管大事小事，都要勤奋努力，克服一切困难，相信自己一定能行。奥利给！